当您在某度输入止鼾方法时，可以得到159万个搜索结果。在某宝输入止鼾器会跳出4000多个产品。我在临床上也见过许多治疗打鼾的偏方。今天曾医生就来一次年终大盘点，这些年我们见过的奇葩止鼾方法，真的靠谱吗？网传的花椒水法，取花椒5到10粒，睡前用开水冲泡，待水凉后服下，连服5天，可治疗打鼾。这真的不是酷刑吗？这个方法在网上流传的非常火，用法用量每个的说法还不一样，它的出处已经无从查证。因为花椒是生活中必备调味品，制作方法很简便，很多都觉得那就是吧，反正也没损失，但是真的管用吗？据《本草纲目》记载，椒，纯阳之物，其味辛而麻，其气温以热，入肺散寒，治咳嗽，入脾除湿，治风寒湿痹。中医里也有理论认为打鼾是痰滞气郁所致。看似二者一拍即合，但是我咨询过中医科医生，治疗鼾症绝对不是光靠花椒就能解决问题的。而且很多是不适合吃花椒的，比如孕妇，食用太多花椒会令乏气失明，引自千金实质。对此我建议，打鼾的朋友如果想通过中医调理，一定要前往正规中医院就诊，不可贸然尝试未经临床验证的网络处方。网传的漱口水法，临睡前将3到4滴漱口液用温水稀释后，漱口就可以使鼾声减弱、停止。理由：漱口水中含有一种树脂油，能提高咽喉部黏膜的血液供应，使咽喉腔黏膜处于充分供血状态，软腭和悬雍垂就不会因松弛而震动，鼾声也就减弱、停止。大家都造，正常呼吸的时候，空气是从鼻腔到咽喉，再进入气管和肺的，本来这是一条宽敞的康庄大道，气体可以自由出入。如果这条通道上的鼻腔、软腭或者舌根，由于肌肉松弛导致呼吸道塌陷，道而变窄了，不仅会阻碍正常呼吸，气体还会在狭窄的缝隙里哭出声儿，成为鼾声。为啥会出声儿？吹口哨知道不？都是一个道理。而肌肉松弛或紧张主要是依靠神经调节的，想靠黏膜血液供应好就让保持肌肉紧张，是没有科学依据的。玻璃球法，在睡衣后背正中缝一个小口袋，里面放一个玻璃球或网球。理由：可以使打鼾者不仰卧睡觉，也能大大减轻鼾声。在门诊时，一些陪着患者来就诊的家属会告诉我，曾医生，他平躺时打鼾声音特别大，侧卧时症状就会明显减轻。这是因为啥？因为平躺时，软腭容易往下耷拉，舌根容易往后退，就可能造成上面说的通道狭窄，也就引起了打鼾。而侧卧睡眠时，这种情况会减轻一些，因此打鼾与睡觉时的姿势有密切关系。所谓的玻璃球法，就是在后背放个东西，让您没法平躺，时间长了就习惯侧睡了，确实可以帮助缓解打鼾的情况。但是对于中重度打呼噜的患者，或者是不管怎么睡都打得震天响的患者来说，这法子可能也没啥用，前往医院寻求正规手段诊治才是首选哦。止鼾牙套，找口腔医生造一个舌托，每天晚上戴在嘴里，可以托住下垂的软腭，抵住舌头，从而达到预防打鼾的作用。止鼾牙套又叫口腔矫治器，是由口腔科医生为患者量口定制的一种器具，主要针对单纯打鼾或者轻度睡眠呼吸暂停的患者。但是口腔矫治器不是一次佩戴成功就可以了，
在就诊前需要先进行多导睡眠监测，就是往你的头上贴很多电极，在你睡觉的时候，通过仪器监测你的睡眠质量、睡眠时间、口鼻气流、血氧饱和度及鼾声等，是不是很高级？佩戴后也需要定期复查，根据患者的症状进行松紧度调节，这样既可以保证打鼾的治疗效果，又能减少佩戴的不适感，最大程度保证患者的睡眠质量。需要强调的是，这种矫治器一定要找正规口腔科医生定制，千万不要随意在网络上购买，不然不仅达不到治疗效果，还会带来很多副作用。网传止鼾鼻夹可以改善鼻腔咽部的阻塞情况，使睡眠时软腭和舌根不再阻塞气管，令鼻腔开通，呼吸通畅，从而有效地控制、消除或减轻鼻鼾。曾医生对以上描述表示：止鼾鼻夹是不能缓解打鼾症状的。为虾米？因为鼻夹只能放置在鼻前庭、鼻腔最前部，不能深入鼻腔内，更谈不上对鼻咽部起作用。前面说了，鼻腔、软腭和舌根是造成鼾声的3个拦路虎，而且它们仨彼此之间互不干涉，不是鼻腔通畅就可以解决所有问题的。在临床上，曾医生也见过很多患者来就诊时痛斥这些虚假产品和广告，建议患者不要购买此类产品。这个嘛，很多产品都号称是通过国家食品药品监督管理总局的专利认证的，今天曾医生来教您怎么鉴别。中国食品药品监督管理局在2013年之后就正式更名为 China Food and Drug Administration， 英文缩写是 CFDA。所以啊，那些中文对，但是英文不对的东西，大家也得留点神儿哦。而且大家也可以上网搜一搜您想买的那个品牌。机智的曾医生法现有的止鼾产品注册时，标注的是印证范围适用于促进局部血液循环、减轻酸痛及末梢神经麻痹，绝对没有包含治疗鼾症和睡眠呼吸暂停。所以效果嘛，你懂得。止鼾枕分为固定式和电子式2种，都是通过调整睡姿达到减轻打鼾的目的，原理和玻璃球法有异曲同工之处。电子式止鼾枕的是印证是鼾症和轻度睡眠呼吸暂停的患者，但是国内还没有临床效果的数据分析，国外也仅有几篇相关的文章。研究结果显示，电子式止鼾枕可以减轻打鼾的声音，但是对于睡眠呼吸暂停的治疗效果仍有待进一步研究。我科计划下一步开展关于止鼾枕的相关工作，填补国内此领域的空白。偏方有没有用就介绍到这儿啦，正规的治疗方法有哪些呢？其实大家可能都知道，首先就是减肥，雷震子们大喊，臣妾做不到啊。其次就是手术，群众表示宝宝好害怕啊。好吧，还有一个法子就是呼吸机啦。通俗的讲，呼吸机的工作原理主要是在患者发生呼吸暂停时，通过口鼻送进去一股带着压力的气流，把气道给吹开，帮打呼噜的维持睡眠时的正常呼吸，避免因呼吸暂停导致的夜间缺氧及一系列问题。这个方法的优点呢，就是治疗效果非常好，也是目前针对睡眠呼吸暂停和打呼最有效的方法之一。缺点就是有的能用，有的不能用。一般中枢型和中重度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的患者，佩戴呼吸机需要有个适应的过程，有些患者可能出现不耐机的状态，也就是受不了。所以还是要在专科医生的指导下使用哦。